少年博客于鹏山案件，法官裁定他自制视频诋毁基督教和在网络上传猥亵图像这两项罪名成立，被告获准以10,000元保释在外。是的，那么被告也必须接受缓刑官的评估，看是否适合接受缓刑监视或强制性治疗。案件将展延到下个月的2号。来看记者薛淑慧的报道。16岁的于鹏山在晚上7:15在父母陪同下步出国家法院，保释条件是必须在星期二午夜前取下相关视频和图像。When we've informed him, he said yes, he would bring it down. So the bail conditions have been laxed for now. So it's only $10,000 in one surety. The father is posting bail. So we'll now advise him on the decision as to whether we want to appeal or not appeal.法官宣判时指出，于鹏山身为一名少年博客，他所上传的猥亵图像会对青少年和其他受众产生不良影响。法官也指于鹏山在自制的视频中对耶稣的评语冒犯基督徒，使他们感觉受辱。尽管辩方表示没有宗教领袖表明被冒犯，但辩方并没有证据来支持这个论点。法官也同意控方所说的，指于鹏山用了2-3天时间构思和自制视频，显示他有意图伤害基督徒的感受。于鹏山原本表示不愿意接受缓刑监视，他的代表律师指出，这是因为于鹏山已经在监狱中被关押了18天，因此他情愿坐牢就无需再服刑。黑班审讯不同的是，这回反而是主控官要求法官做出较轻的判决，让于鹏山接受缓刑监视，这样一来他就可以在不留案底的情况下接受改造。控方也撤销了第三项指被告侮辱建国总理李光耀对他人构成困扰的指控。新传媒新闻记者薛淑慧报道。